渡渡鸟可以单杀霸王龙吗？我们先来正视这个问题。渡渡鸟是否有能力单杀霸王龙？从体型上看，渡渡鸟大约重15公斤，高不及膝盖，是一种不会飞的鸟类。而霸王龙是已知最大的陆地食肉恐龙之一，体长可达12米，体重超过9吨，咬合力堪比液压机，顶级掠食者中的战神。简单比较之下，渡渡鸟要单杀霸王龙，面临如下挑战：武器系统缺失，渡渡鸟没有利爪，没有尖喙，甚至连飞都不会。它的主要攻击方式可能是用眼神交流。很可惜，霸王龙并不太擅长解读鸟类的情绪。速度劣势，虽然霸王龙在短跑中的速度不如猎豹，但对付一个以散步为生的渡渡鸟还是绰绰有余。更何况渡渡鸟在紧张时可能会直接原地蹦跶。时间差问题，渡渡鸟生活在大约400年前的印度洋孤岛上，而霸王龙灭绝于约6600万年前的白垩纪末期。换句话说，它俩根本不在一个时代，连穿越都显得不够合理。生态位差距，霸王龙是顶级掠食者，渡渡鸟是容易被海岛上人类吃掉的猎物。一个是食物链顶端的王者，一个是食物链的终点。尽管如此，科学的严谨性要求我们承认，在理论上，如果霸王龙突然患上了急性虚无恐龙综合症，在恐惧渡渡鸟神秘气场的压迫下，自我放弃了生命，那么单杀确实是可以定义为成立的。但我们更倾向于将这种情况归类为霸王龙自裁于心理阴影，而非渡渡鸟战胜强敌。现在在方舟生存进化中，渡渡鸟和霸王龙它们能够相见了。即使是这样，渡渡鸟也不能单杀霸王龙，不能飞，不咬人，不反抗。面对霸王龙时，最好的选择可能是祈祷霸王龙已经吃饱了。这是我在岛上的发现，我将写入温德尔笔记当中。岛上奇怪的生物实在是太多了，希望之后还会有更多的发现。